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紫云健康频道。上一堂课我们介绍了2个治疗外感热病的方子，麻黄汤与麻杏石甘汤，还讲到遇到小的风寒、风热邪气，可以用什么中成药治疗。如果这些邪气就此被赶走了，那就再好不过了。如果治疗的不及时，或者治疗方法不当，或者正气太弱，导致邪气不能驱除体外，反而进入了肺部，那会如何？当邪气入肺时，就会出现咳嗽。回想一下自己咳嗽的样子，腹部一紧，一口气喷了出来。你觉得这个动作是什么意思？很明显是在努力把邪气咳出去。肺脏轻盈而通透，最怕的就是邪气扰乱肺脏的运行。因此，无论是寒邪、热邪、痰湿、气滞，一旦大量进入肺部，肺部就会通过咳嗽来驱除这些邪气。不过，这种咳嗽的感觉还是不太好，时间一长就会感觉很累，而且还会损耗正气。那么，你是怎么处理咳嗽的呢？今天我们来学习一种治咳嗽的方子，名为人参败毒散。人参败毒散出自太平惠民合剂局方，简称局方。方证治伤寒实气、头痛向强、壮热恶寒、身体烦疼及寒痈咳嗽、鼻塞声重、风痰头痛、呕吐寒热，并皆治之。组方柴胡、甘草、桔梗、人参、川芎、茯苓、止咳、前胡、羌活、独活，此10味各等分，另加生姜、薄荷各少许同煎。败毒散是临床上治疗外感咳嗽一个很好用的方子。这个惠民和剂局是宋代一个官办的医药机构，专门负责制药和卖药。局方就是这家机构出版的官方认定的药方书，类似于现代的中华人民共和国药典。接下来我们要学的许多方子，比如二陈汤、四君子汤、逍遥散、藿香正气散，都是局方的方子，到今天仍然非常好用。接下来让我们来看看这个败毒散到底有什么作用。原书中描述了很多症状，简单整理一下：恶寒发热、头痛、身痛、脖子僵硬、鼻塞干呕、咳嗽。听到这几个症状，是不是很像上一节课我们讲过的一个药方？就是麻黄汤，同样都是恶寒发热，都是头疼身疼，因为它们背后的机理是一样的，有寒邪袭表。不过麻黄汤也是有条件的，必须是不流汗的，这说明寒邪的实力肯定非常强大，将自己的毛孔完全封闭了起来。但败毒散却不需要，这说明败毒散虽然也能解寒气，但与麻黄汤相比，寒气要弱上许多。既然寒气不强，那就不用麻黄这么霸道的药材了。相应的也可以用普通的解表药，比如柴胡、羌活、独活。此外，败毒散还有一个雅号，叫做咳门第一神方，意思是它对于外感咳嗽有奇效。而咳嗽正如我们刚才所说的那样，邪气从表入里的过程中最常见的症状之一。败毒散里用桔梗、前胡配上止咳，组成了一个调理肺气、降逆止咳的经典药对。临床上经常会用这3味药为基础，稍作加减来调治各种类型的咳嗽。最后在败毒散的前面还加了1味药，这和一般的解表药有些不同，也就是说它不仅可以解表，还可以扶正气，更适合气虚外感的人。总而言之，败毒散在临床上的应用主要有3点：风寒外感、咳嗽、气虚。下面让我们来看看这张药方到底是怎么起到作用的。这张方子共10味药，可以分成几组来认识。第一组，柴胡、羌活、独活。柴胡我们讲药材的时候详细的介绍过，但当时突出的是关于柴胡能补肝气的作用，说它那个之字形的走势弯曲是为了伸直，很有木气的特点，所以能帮助肝疏解气的郁滞。接下来要讲的是柴胡的另外一个作用，解表。柴胡解表有一个明显的特点，就是擅长解决身体两侧的问题，包括风寒侵袭头的两侧出现的偏头疼，以及体内的气机运行出现了问题，出现胸胁两侧的胀满。从脏腑的角度来看，这些部位大多都是肝胆相关。这样再看柴胡解表的作用，其实它是先鼓舞体内不足的肝气，让肝气有力量驱散身体两侧的邪气。这个作用的机理和桂枝扶助胃气其实有点相似。再说羌活、独活这2个药，我们在药材部分没有讲，因为它们在临床上用的机会不是特别多。现在涉及了，我们就简单的说一下。
首先从大类上看，羌活、独活可以认为和荆芥、防风一样，都属于比较温和的辛温解表药。再看它俩身上的闪光点，最突出的就是善于燥湿，能散风寒又能燥湿，所以这两个药还经常被用来治疗那些风寒湿邪引起的腰疼、腿疼、关节疼等病症。也正是因为这两个药本身燥湿的特点明显，所以败毒散解表对那种风寒夹杂着湿邪的情况会特别适合。如果一个人身上本来湿气就比较盛，在感受风寒邪气的时候也会比较适合。如果还是和麻黄汤做个对照的话，这里羌活、独活的作用会有点类似于麻黄，是解表散寒的主药，所以这两个药也是全方的君药。不过羌活、独活这种燥湿的作用也会带来一些弊端。如果一个人的阴血不够多，再去大力燥湿的话，精血、津液就会被消耗的更多。而在我们这个时代，对很多人来说，熬夜是家常便饭，思考是谋生手段，以至于精血不足的情况相当普遍。因此，我在临床使用败毒散时，常以荆芥和防风这两种较温和的解表药代替羌活和独活，这样效果会更好。接下来是桔梗、止咳、前胡，这三味药在药材部分都讲过，是治咳嗽很经典的配方。我们看一下，首先要治咳嗽，一定得把气往下降才行，因为咳嗽的时候也会有一种气上逆的感觉。要降肺气，我们学过杏仁、前胡、苏子，这里用的是前胡。前胡的主要功效是降气、止咳、化痰。咳嗽多有痰，所以如果只有一味降肺气、止咳化痰的中药，一般都会选用前胡。如果将止咳放进去，会有什么效果？止咳我们都知道是用来治心下痞满的，如果胃中有淤积，可用热水泡止咳代茶饮。但是咳嗽的时候为什么要用止咳呢？试想一下，如果我们把肺里的气往下压，在哪里会有最大的阻力？肺脏下面是胃，这也就意味着肺气想要下潜，必然要通过胃。而当一个人感受外邪，体内的正气在与外界的寒邪抗争的时候，脾胃里的气是最容易被征调到前线帮着打仗的。所以感冒的时候，我们的食欲一般都不是太好，而在胃这里也最容易出现积滞，止咳的作用刚好是可以相对和缓的把胃的积滞给疏通开，从而让肺气通降的过程更加顺畅。同时脾胃出现积滞往往是形成痰的重要原因，所以止咳也具有化痰的功效。再看桔梗，我们前面讲理气药的时候详细讲过，我们说桔梗的作用主要有两点，往上冲然后泻。在败毒散这张方子里，以及许多治疗咳嗽的方子里，都能看到桔梗的影子。但咳嗽本身就是气往上逆，为什么还要再用向上升提的桔梗呢？这就涉及中医治咳的思路了。当我们咳嗽的时候，自然是想尽快的把肺里的上逆的肺气降下来，但是肺气本身也是有生命的，如果我们只是一个劲儿的往下按，得到的结果往往不会太好。就像使劲往下按一头牛，牛会向上顶你的手，与其这样对着干，还不如顺着牛的劲先往上升一下，然后再往下按，沉降的效果会更好。这三味药先是前胡降肺气，然后桔梗向上升提，再然后止咳继续往下降。经过这样一降一升再一降的过程，降逆气的目的就达到了。当然这只是从药性的方向上来看，桔梗本身也有一定的化痰、利咽喉的作用，对治疗咳嗽都会有帮助。如果仍然是和麻黄汤对标的话，这三味药桔梗、前胡、止咳对应的就是杏仁了，目的都是调理肺气。但败毒散里面调肺气的力度明显要大很多，已经有小规模集团作战的架势了，所以在全方的分量就不再是杏仁那样的佐药，而是属于陈药的范畴了。败毒散里的佐药一共有3个：川芎、茯苓和人参。川芎这个药特别擅长行走，到处跑，尤其喜欢往头上跑，所以有句话说头痛不离川芎。而外感的时候，因为体表有寒邪滞留，所以容易出现头疼、身上疼、脖子僵硬这些表现。而这些问题的背后，往往都是有气血凝滞的现象存在。川芎可以帮助疏通气血，缓解疼痛，所以是佐助药。茯苓呢，善于利水和健脾，对于体内湿邪偏盛的人来说，茯苓把多余的水湿给排出去，对扶正驱邪，
治咳嗽、化痰都会有辅助的治疗作用。所以同样是佐助药，或许有人会问，这张方子叫人参败毒散，怎么到现在还不讲人参？因为人参在这张方子里的地位其实并不太高。通过前面的分析，我们能发现败毒散的主要作用是解表和止咳这两个方向，而人参的作用是扶正。那在整个方子里面没有任何的帮手，所以显得有点单薄，分量呢也只能是佐药。那人参岂不是可有可无了？对那些正气不亏的人来说，人参确实不是必须的。但如果存在气虚的情况，用不用人参，效果就明显不一样了。比如一匹马拉着车往前跑，马的身体很虚弱，所以根本就跑不起来。这时候如果我们每天在喂马时，除了一般草料外，再加些食料，马的气力便可增大一些。连续几天给粮食吃，马再跑起来就会快许多。正气虚弱，没办法把邪气赶出去，或者刚刚赶出去一波，新的一波又来了。这时候用点人参，就像给马喂粮食一样，让身体慢慢强壮起来，就不再反复生病了。好了，方子就讲到这里。最后我们来谈谈日常生活中出现咳嗽时可以使用哪些中成药以及如何使用。首先，如果和败毒散症相似，都是受寒之后出现的咳嗽，一个成药就很好用，叫通宣理肺。通宣理肺的组成主体思路和我们讲的败毒散很相似，解表止咳，然后又增加了陈皮、半夏这些化痰药，还配了一味清肺热的黄芩。所以一般情况下，受寒之后出现的小咳嗽、小的痰都可以用这个药来治。需要注意的是，通宣理肺常见有两种剂型，一个是丸药，一个是口服液。相对来说，口服液是比较好的，因为那种丸药里有一半以上的成分都是蜜。蜜这种东西是典型的肝胃药，而肝胃都有缓的作用。但是对外感病来说，我们希望的是越快越好，速战速决，治外感如降，就是这个道理。刚开始咳嗽时，即使用这种口服液来解表、理气、化痰，一般不超过2-3天，咳嗽就能过去了。在这种情况下，使用大量的肝缓药就有点不合适了。另外，如果是肺热咳嗽，当患者吐出舌头的时候，舌头是红色的，舌苔是黄色的，咳嗽是响亮的，脉象上又寸部有明显的滑数，这时候就可以用我们上次课讲的几种麻杏石甘制剂，尤其是小儿清肺化痰，它的配伍比较精当，成人也可以用。最后，如果是在秋冬季天气干燥的情况下，咳嗽的时候痰很少很黏，这种情况下需要润肺化痰止咳，就可以用川贝枇杷露，其中的川贝、枇杷叶、百部都有润肺化痰的作用。止咳这里用的仍然是前胡、止咳这些药材。今天我们一起学习了治疗咳嗽的药方人参败毒散，它对风寒外感引起的咳嗽有很好的治疗作用，特别是对气虚的人有很好的治疗作用。相应的，这张方子的要点，一是驱寒，二是止咳，三是用人参来扶正气。最后介绍了几种常用治疗咳嗽的中成药。对风寒外感引起的小咳嗽，可以用通宣理肺口服液；肺热引起的咳嗽，可以用小儿清肺化痰；燥咳、燥痰可以用川贝枇杷露。今天的内容就学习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